在光明中信靠上帝不算什么，但在黑暗中信靠上帝才是信心。每当上帝想要使一个人伟大时，他总是先破碎的。上帝太慈爱以致不会不仁慈，太聪明以致不会犯错。当你无法追踪他的手时，你可以相信他的心。成长可能会很痛苦，改变可能会很痛苦，但没有什么比停留在你不属于的地方更痛苦的了。焦虑并不能消除明天的悲伤，它只会消除今天的力量。我已经学会了亲吻将我推向万古磐石的海浪。一点点信心可以将你的灵魂带到天堂，伟大的信心可以把天堂带到你的灵魂。如果有人对你有恶意，不要生他的气，因为你比他想象的还要糟糕。每个基督徒要么是传教士，要么是冒名顶替者。每当上帝决定做一件伟大的工作时，他首先会让他的子民祈祷。信心沿着爱所建的阶梯上升，从希望开启的窗户向外眺望。阅读许多好书，但要活在圣经里。一本破烂的圣经通常属于一个没有破烂的人。靠近上帝会带来与上帝的相似性，你越是仰望上帝，你身上就越能看到上帝的形象。人类灵魂最大的敌人是自以为是的精神，它让人们指望自己来拯救自己。没有基督就没有希望。辨别力不在于分辨是非，而是在告诉我们正确与几乎正确之间的区别。没有什么比我们了解到其他一切的空虚更能教会我们造物主的珍贵。圣经不是世界的光，而是教会的光。但世界不读圣经，世界读基督徒。你是世界的光，如果基督是任何东西，它一定是一切。当你经历考验时，上帝的主权就是你枕着的枕头。除非你知道基督以外的一切是空虚的，否则你永远不会知道基督的丰富。如果罪人注定要下地狱，至少让他们是从我们的身体上跨过去的。如果他们注定要灭亡，让他们在我们紧抱着他们膝盖的情况下灭亡。不要让任何人未得到任何警告和祷告去那里。上帝帮助那些无法自助的人。当真理还在穿鞋的时候，谎言可以传遍半个世界。上帝是我们的福分，基督是我们的同伴，圣灵是我们的安慰者，地球是我们的临时住所，天堂是我们的家。祷告永远不会太多。天堂里没有戴皇冠的人，他们也不是地上的十字架的背负者。除非上帝先破碎了你以自己为荣，否则你永远不会以上帝为荣。幸福不在于我们拥有多少，而在于我们享受多少。伟大的信心必须经历巨大的考验。对世上的一切要持轻松的态度，但要用死亡般的力量抓住永恒的东西。比起任何人，更加提防你自己，我们内心深处有我们最大的敌人。不能改变我的生活的恩典不会拯救我的灵魂。不渴望更多的了解基督的人还对基督一无所知。你不希望别人得救吗？那么你自己也没有得救，这一点可以肯定。我们太容易把我们的试炼刻在大理石上，把我们的祝福写在沙子上。没有上帝的灵，我们什么也做不了。我们就像没有风的船，只能无用的停泊。圣经就像一头狮子，谁听说过要保护狮子？只要放开它，它就会保护自己。你说，如果我再多一点，我就会很满足了。你错了。如果你对自己拥有的东西不满意，即使它翻倍，你也不会满足。当上帝把重担放在你身上时，他也会把他的双臂放在你下面支撑你。
懒惰的人会引诱魔鬼来诱惑他们。我的灵魂和基督之间的第一个联系，不是我的善良，而是我的邪恶；不是我的功绩，而是我的痛苦；不是我的财富，而是我的需要。罪与地狱是联姻的，除非悔改宣布他们离婚。整个教会的所有职责就是向全世界传播整个福音。即便你变了1000次，但上帝从未改变。祈祷推动着推动世界的手。有时我们认为自己太忙了，没时间祈祷。这是一个很大的错误，因为祈祷可以节省时间。上帝与我们同在，他的能力环绕着我们。当我们宣扬基督被钉在十字架上时，我们没有理由结巴、犹豫或道歉。福音中没有任何东西让我们感到羞耻。只信靠上帝，不依赖人的帮助。当朋友让你失望时，不要惊讶，这个世界本就充满失败。永远不要指望人类的稳定性，你可以毫不失望地预料到人的多变。如果你自称是基督徒，却在世俗的快乐和追求中找到完全的满足，那么你的信仰就是错误的。祈祷是基督徒的呼吸、口号、安慰、力量和荣誉。真正的祈祷既不是单纯的心理活动，也不是口头表演，这是与天地创造者的属灵交流。如果基督不是你的全部，那么他对你来说就什么也不是，他永远不会成为人类的部分救世主。如果他是某种东西，那么他一定是一切；如果他不是一切，那么他对你来说就什么也不是。等待本身对我们有益，他考验信仰，锻炼耐心，培养顺从，并在祝福来临时赢得祝福。烈火的考验造就黄金基督徒。在这个世界上，没有人能比为我祷告、对我更真诚地表达善意。使你的心与基督对齐，他会常常临到你身边，将工作日变成主日，将餐饭变成圣礼，将家变成圣殿，将世界变成天堂。神的儿女知道，他的善行并不能使他被神接纳，因为早在他有任何善行之前，他就已经因耶稣基督被神接纳了。我相信，上帝的教会目前对世界影响如此之小的原因之一是世界对教会的影响如此之大。耶稣是一位伟大的工人，他的门徒不应该害怕艰苦的工作。基督徒，苦难的熔炉对你来说是个好地方，它对你有好处，它帮助你变得更像基督，它让你适合天堂。如果你安息在耶稣已完成的工作上，你已经拥有了世上最好的得救证据，你有神的话语为凭，还需要更多吗？当人们相信圣经时，最严重的抑郁症就会被治愈。耶稣哭了，但他从不抱怨。我总是对那些向我咨询事工的年轻人说，如果你能避免成为一名牧师，那就不要去做，因为如果一个人能够避免，那说明神并没有呼召他。但如果他无法避免，非要传道不可，否则就会觉得生不如死，那么他才是被神呼召的人。我们不能总是寻到上帝的手，但我们总能相信上帝的心。任何让我们祈祷的事情都是祝福。没有人能够超越圣经，随着我们的年龄增长，这本书变得更加广阔和深邃。试炼让我们看清自己的本质，他们翻动我们的内心土壤，让我们看到自己的真面目。好的品格是最好的墓碑。那些爱过你并受你帮助的人，即使勿忘我花凋谢了，也会记得你，把你的名字刻在心里，而不是刻在大理石上。祈祷包围的一天不太可能被破坏。请记住，如果有任何其他情况对你比你现在的境况更好，神圣的爱早已将你置于那里。盼望本身就像一颗星星，在繁荣的阳光下看不见，
只有在逆境的夜晚才能发现。摆脱对死亡的恐惧的最佳方式是每天早晨在你离开卧室之前先向自己死去。受苦的圣徒是生命的种子，认为主会为你面对的每一个困难提供恩典，唯独不会为你今天所处的困境提供恩典，这是一种愚蠢的想法。我宁愿教一个人祷告，也不愿教十个人讲道。我相信，当我们认为需要用基督被钉十字架之外的其他东西来吸引人们时，我们是在诽谤基督。我相信，每一粒在阳光下跳舞的尘埃，都不会比上帝所愿意的多动或少动一分一毫。祈祷就是乘着鹰的翅膀飞越云层，进入上帝居住的晴朗天堂。永远不要对福音的力量失去信心，不要相信有任何人，尤其是任何种族的人，不适合福音。臣服的虔诚是不虔诚，让我们的信仰像血液在我们血管中流动一样温暖、持久、自然。活的神必须以活的方式来侍奉。如果你的宗教信仰不能被看见，我不会对它给予很高评价。灯不会说话，但他们会发光。如果神呼召你成为一名牧师，不要屈尊去做国王。拯救灵魂的荣耀属于神，只属于他。真正的祷告是需求的清单，是必需品的目录，是秘密伤口的暴露，是隐藏贫乏的揭示。一个不祷告的灵魂是一个没有基督的灵魂。当你的意愿与神的意愿一致时，你的意愿会成就。时间很短，永恒很长，理应在永恒的光中度过这短暂的一生。赞美是基督徒的美丽，赞美之于神的儿女，就如翅膀之于鸟，果实之于树木，玫瑰之于荆棘。祷告不是一项艰难的要求，它是受造物对造物主的自然职责，是人类需求对神圣慷慨所能表达的最简单的敬意。智慧是知识的正确运用，对神的敬畏是对其他一切恐惧的终结，如同一只强大的狮子，它驱散其他所有的恐惧。祷告是那纤细的神经，牵动全能的肌肉。神的信实的荣耀在于，我们的任何罪恶都从未使它变得不信实。没有什么比顺服的躺在神的手中，只知晓他的旨意更甘甜的了。主从苦难的高地中选出他最优秀的士兵。退后的人始于积灰的圣经，终于污秽的袍冠。神的孩子，你的代价太大，基督不会忘记你。